桥清水。太湖就是都市人的诗和远方。苏州的春天，百花争艳，乘坐轨道交通前往太湖踏青。石帆村位于苏州镇湖西北部，太湖大道最西端，面临太湖。坐落在太湖之滨的石帆村是江苏省国家森林乡村，苏州市10家最美乡村。村内湖连荷塘，白墙黛瓦的房屋依河而建，俊美乡村的自然画卷吸引着一波波游人纷至沓来。环太湖大道一侧是灰白黑色调的江南村落，一侧则是远山近水、飞鸟渔舟的太湖景，恍惚间仿佛行走于水墨画中。石帆村太湖边就是诗和远方，成为网红打卡地，露营、骑行、漫步、烧烤、赏稻田麦浪，体验农事乐趣。
苏州太湖岸线286公里。石帆村凭借得天独厚的地理位置优势，让游客零距离欣赏太湖风光。石帆村附近还有许多旅游资源，有太湖1号房车露营公园、楚山生态公园、四秀艺术馆、农家乐、黄桃园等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前往游览。